考消息网8月9日报道，日本朝日新闻8月8日开载题为和平友好条约40年的文章，称8月12日是最终签署和平友好条约40周年的纪念日。40年间，中国的经济规模超越日本，在国际社会的存在感也获得了大幅提升。在双方地位和国际局势的变化中，在缓和紧张局势的时机好不容易到来的今天，有必要重返两国关系的原点，思考面向未来的课题。1978年10月23日，中日和平友好条约批准书互换仪式在日本首相官邸举行。文章称，本世纪以来，日中关系一直受到历史和领土问题的冲击，但是在双方的努力下，也有过彼此靠拢的时期。文章称，2008年，日中领导人签署了双方第四个政治文件，日中关于全面推进战略互惠关系的联合声明，两国关系也从此前的友好升格为互惠，作为亚洲两强肩负起应有的国际责任。文章认为，旨在打造日中新关系的这份联合声明，很难说强化了双边关系。在日本，包括政权更迭的情况在内，首相几乎每年都要换人，外交战略缺乏连贯性，双方围绕钓鱼岛的对立也在加深。文章称，曾于2006年到2010年担任驻华大使的宫本雄二认为，战略互惠关系发展不顺畅的原因之一是对安全层面的问题准备不够充分，预想以外的问题屡屡发生。文章称，2010年，中国的国内生产总值超过日本，成为仅次于美国的全球第二大经济体，在作为两国关系支柱的经济领域，地位的变化也让合作变得更加困难。日本一位前经济阁僚回忆说，2010年之前，日本还没有摆脱自愈的想法，日方提出的技术合作倡议有时会被中方拒绝，我们已经不需要了。战略互惠关系的理念没有错，难的是如何实现需求的对接。文章认为，中国在很多方面已经跻身世界第一梯队，比如人工智能技术，日本的大企业负责人需要转换思路，现在已经不是在中国赚钱的时代，而是和中国一起赚钱的时代。文章称，40年间日中两国的地位发生了巨变，有人期待两国之间将会签署第五个政治文件。文章援引一位学者的话说，前人们经过艰苦卓绝的谈判，构建起符合时代的中日关系，我们也必须为面临的新问题找到解决办法。前人的免责声明，本文来自腾讯新闻客户端自媒体，不代表腾讯网的观点和立场。